孩子在高频次咳嗽的时候，相当于在高频次的呼气。每次用力呼气呢，其实你的胸廓都是往下挤压进去的。久而久之呢，孩子的呼吸会比较受限，腹肌很紧张，会有那种含胸驼背的体态。所以说呢，对孩子进行放松是非常有必要的。昨天鸡仔咳嗽超级厉害，今天已经快好了。然后昨天晚上呢，我给他做了非常重要的整个胸廓的筋膜放松，侧卧到这边，腿这样顶住卡住他的骨盆不动，然后呢，闭上眼睛放松，这样，让他的身体胸廓前后的滚动，慢慢的做，你不需要发力哦，鸡仔，你放松就好了。这只脚呢，就后边顶住他屁股，让他骨盆不动，然后通过你这边手的引导，让他的胸廓就像滚车轮一样，这样是向后滚，然后这样是向前滚。这是一个我们在儿童纠正课里边有的一个被动做法，一定要慢，然后孩子要放松。这是一个做完这边也可以做另外一边，然后呢可以维持这个姿势，我们来放松一下我们的整个胸廓的这条链。好，这样做，打开，注意打开呢是往斜上方打开，不是直接往它后方，是往头的方向打开，有点拉住胳膊往外远离的感觉。哎，你不用动，爸爸来就好了。这样打开，这里骨盆这里有个髂前上棘，卡住这骨盆的骨头，然后这个是它的下肋，有一种把它这边拉开的感觉，往这个斜后方去拉。很多咳嗽啊、腹肌发力的时候呢，这边那个腹外斜肌，它会把你的胸廓这个笼子拉向这样的状态，这个呢就相当于把它这样拉开。好，所以我们就这样，不要太用力哦，不需要太用力，有点阻力就好了。接下来呢是放松它整个胸廓的整体，用手环抱住它的整个胸廓，然后这只手呢去固定住它的骨盆，慢慢的去揉它就可以了。为什么这么做呢？你可以把孩子这个躯干、这个胸廓想象成一个水球，在你往下压的时候呢，它会前后的去扩张。那为什么要扩张前后呢？因为我们在咳嗽的时候，它这边腹肌会拉着胸廓会向下关闭，所以说它的整个胸廓的前面是很紧的。我们这样可以帮它松一下，然后呢，我们也可以松它的肋间的肌肉。如果家长在孩子穿很少的情况下，你能够摸到这个肋骨呢是这样斜下的长的，这样长的。然后呢，你可以感受到每根小肋骨之间呢，它是有缝隙的。将手指的指腹放在这个缝隙当中，顺着这个缝隙去滑、去搓，松里边的筋膜。然后呢，胸骨这里我们比较关键，胸骨呢也是按上去以后呢，千万不要太用力。松这个胸骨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呢，采用侧卧体位。孩子如果咳嗽了一整天，他是非常需要这些松解的，家长们可以给孩子做。拍完了，耶，去玩吧。